Hello，各位车友，大家好今天安装分享的车种别呢是 BMW 的190，因为上周呢刚好装的车种别也是一样，上周的是 Wagon 车款是191，今天的是 Sedan 车款 BMW 的190哈。那这一台的原先也就已经安装了改装的避震器，而且是倒插的哈。那它的上座的部分拆下来的变形哦，是沿用原厂的上座啊，配的弹簧呢也是 Hardcore，可是车友呢今天安装是比较稍微赶了一点哈，所以呢也来不及帮他定适用的 Hardcore 的规格，所以今天的安装的细节呢就全部哈都是我们 KT 的设定了哈。那前面的弹簧，前面的变形器已经装好了，前面的话呢配置的哈是我们自己家的弹簧，是大概8至9公斤的哈，160掌。那因为我自己之前也是开这一台的192的车款，所以这一台的车款哈，在当初一开始研发设定的时候，其实也是参考了很多的不同的品牌的相关的数据啊，拆装了好几次了。那目前的这个版本哦，相当的成熟，也公司也刚好有相近车款的试乘车可以试乘。如果有开这一台车的车友呢，很欢迎哈。到公司里面试乘，那前面的话已经装好了哈，这个车友也已经有改了卡前后的刹车哈，都有在卡钳都改好，基础的改装其实都改好了，也改了19寸的铝圈跟轮胎，好，这是19寸的。那前面的话哈，KT 都有附避震器的强化上座哈，在这个地方，这是强化上座，那调整软硬的部分哈。190的车系呢，相当的简单哦。这里是原厂拉杆哦，上座在这个地方呢，就可以调整阻尼的软硬。哦，在这个地方需要开起来比较硬朗一点感觉呢，就往顺时针这里有一个 H 哈，往顺时针的地方做调整。要比较软一些呢，就往 S，好，往 S 做调整，就能够调整到自己想要的软硬。那这一台的引擎呢是320的引擎，好，320。原先也有装那个机械增，车主原先也有装机械增压，目前机械增压正好在保养当中，所以目前的状况是 NA 的，所以它的后行李箱里面呢，也可以看到那个水喷的机构哈，就是190车系。那后面的安装哈，190的安装，要拆装的工时哈，会比一般的日系车呢，后面哈还要稍微来得久一些。我们来看一下后面，后面的话呢，已经拆下来了哈。目前还没有装好，KT 的变器还没装好。这是我们的19X 哈，190、9192都是这样的，后面都是这样的设定。这里呢，我们特别标示了一个警语哈，意思就是说，这个的螺帽呢，锁护的时候呢，建议哈不要用气动扳手锁护。那锁护的磅数呢，就是大概25牛顿米哈，我们都有清楚的标示啊，建议那个技师哈就照这个的扭力帮助下去做锁护。那后面的设定哈，上向比跟下向比呢，就沿用原厂的规格。然后我们附了一个全罩式的防尘套，能够对轴心呢做全面性的保护哈。这个地方呢，也不容易会积水，那不会积水就不会生锈的状况。190的后面哈，如果要做阻尼的调整呢，就稍微比较麻烦一些，因为它来我把镜头拉远。因为它的内装呢，其实不用拆到那么多啊，但是因为有水喷机构呢，所以不得已就要拆成这样。那上座就会藏在这个地方，就能够做阻尼软硬的调整。啊，这个是190的后面，而且这个车友他也改了，四出尾管，好，这个是排气管，大包都有做一个基础的提升跟改装。啊，现在在装的是右后的筒身。这一块哈，190的后下向尾的结构啊，很特殊哈。现在师傅手上拿的这一块呢，就是190的BH 的底座橡皮，OK 了。所以它在拆装的时候呢，就会比一般日系车拆的东西还要来得多一点。这是后面
BMW E90 后面的悬吊系统，车主他还改了很多的一些结构拉杆了 ，Harris 的连杆 ，Harris， 哎，周大姐，谢谢帮我们分享哈、哦，所以这是E90后面的悬吊系统，它下面下方的结构哈、哦、是一个鱼眼球头机构，所以要对最下方的这个孔呢，其实也要稍微花一点点的时间哈、哦，所以这些拆装的工时哈、哦、都会来得比日系车呢还要来得久一点点。它原先的哈帕口的弹簧哈、哦，刚刚查了一下，好像是公斤数都还蛮低的。这哈帕口真的是还蛮不错的哈、哦，它是标榜是永久保固的。后面记得是好像大概七点多公斤，前面是6点多公斤，还蛮低的弹簧公斤数的磅数。这是应该是倒叉系统的那个米金哈、哦，米金的产品 ，Mitin。今天车友是临时来安装啊，就是这么巧哈、哦。本来有一套，要下一星期呢，因为在等那个哈帕口弹簧要出到，也出到那个国外的啊，就刚好有库存，所以车友要临时安装的话，我们就能够直接，因为车型一样啊，所以就直接安装。这是后面的防倾杆，车主也改的防倾杆，这应该是尤利角的材质。这是 Harris 的连杆机构，变成 camber 啦、啊、投影哈、哦、都能够做大幅度的调整。这是后面刹车的改装。我刚刚说的鱼眼球头机构哈、哦，来就是这个铁套呢，这个是鱼眼的机构，所以它的。等一下要对这颗螺丝就会稍微比较耗时一些，它的底盘技术改装都做得很不错，而且驾驶座里面还有两张那个赛车椅哦，看得到吗？前面大包应该哦，这里有刚好有一个那个进气孔，啊，鱼眼雾灯。这颗铁套哈、哦，之前我开192的时候，这颗铁套呢，我们会把它升级成那个 M3 实心的规格，那乘坐的路感哈、哦、就会变得比较扎实啊，但是可是它的回馈也会比较直接。那如果有改了刹车之后呢？这一颗铁套的损坏的速度哈、哦、就会变得比较快，嗯，所以在改装了刹车之后呢，通常哈、哦、这一颗铁套呢会把它改成实心的 M3 规格。这个是1990前下方的结构。嗨，立伟你好，哈帕口的弹簧哈、哦、在路感上会有什么差异？这个是车友最常询问的问题哈、哦。哈帕口的弹簧呢，第一个它的材质啊哈，会比一般的冷卷的弹簧还要来得好一些啦。那它的弹簧的线距呢，因为材质的关系哈、哦，就能拉得比较开，所以它的乘坐的路感呢，会在舒适性上，在行程的表现上哈、哦，就会比一般的弹簧还要来得多一些。那它最厉害的地方呢，应该是它有办法把弹簧做到终身保固。像我们家的弹簧哈，一般的弹簧呢，在粉体烤漆之前呢，不太会再做另外加工的程序。可是我们家的弹簧就会跟哈帕口一样哈，在粉体烤漆之前呢，多做了一个滴滴电藻的程序。那弹簧它的耐用度啊，生锈哈，就会生锈的时间就会延后很多。可是当然啦，成本也会稍微高一些些。这个是在路感上哈。跟哈帕口弹簧，就是哈帕口弹簧呢，就会比较 Q 一些了。可是立伟，你的前面的弹簧哈、哦、是专用的规格哦，跟后面弹簧都专用的 V60 哈、哦、就没有办法改哈帕口的规格，因为哈帕口哈、哦、
它的规格线径啊，内径60，再来就跳65，再来好像就跳70，所以它都是做直卷式的弹簧。如果像 V60 沿用原厂上座的规格呢，前面就需要做一个鱼眼上座，才有办法转成直卷式的哈帕口弹簧。但后面的话呢，V60 的它的上下内径哈都做到100、119、120左右，太大了哈，哈帕口弹簧就没有做这样的规格，所以后面的话呢就不能改哈帕口的规格。啊，这一台就可以哦，因为这一台的话它的弹簧哈原厂的下径啊就跟哈帕口现有的规格差不了多少，所以就能改成哈帕口的直卷的弹簧。因为它的弹簧原厂的弹簧呢也是原厂也是直卷的。我们这里刚好有拆了一个之前上个礼拜拆下来的191哈，所以你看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弹簧，好，这个是原厂的弹簧，也是类似直卷的啊，所以它的弹簧呢就能190就能够用直卷式的弹簧来直上。这是它后面的调整机构，这台车哈调整机构呢就会建议像这个品牌 Meeting 跟我们家一样都做上置式的，因为第一个可能在调整上会比较方便，第二个在安装的时候哈，它的上置臂跟下置臂的角度啊哈，如果做下置式的话也比较会有角度，就比较不容易安装，也比较会有容易异音产生，所以我们家的 Hello Key 呢也都是坐在上面， Orleans 也是坐在上面。贝斯等的话，我这一台我就不记得是坐在哪个地方。那一颗螺丝穿过去了吗？还没有。好，这颗鱼眼螺丝就不太好穿。这是后面的那个悬吊避震器。好 ，OK， 那这个安装哈，大概前面的安装、后面的安装只有到一半哈。所以我们大概今天的那个直播分享呢就到这里，下一次有在场内有在车友来捧场有安装避震器的时候呢再跟大家做一下直播分享。好，谢谢大家，下次见，拜拜。